这个是牛肉凉拌，哦，牛肉还有萝卜，跟台湾的醋菇一样哈。真的啊？这个最清爽，那样，吃多都不会腻。是啊，你吃多一点。好吃，好吃哈。你有吃过外面的凉拌木瓜吗？有啊，味道口感还可以哈。料没有你那么多，真的，当然自己做会比较丰富一点。赞。